坐稳了吗？我总觉得听着你的声音我会骑得更顺利一些。你看到了？好吧好吧，在你面前我要乖乖听话。这下不论风吹雨打，他们都会牢牢地拴在一起，不会再掉落了。能猜得出来我做的是谁吗？是你。你现在你也要小心了。你喜欢的话，我会让它永远绽放，永远陪在你身边。虽然我没有找到土地神，但你却找到了我。已经不需要你再帮我祈福了，因为你就是我的父亲。